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今天来讲一款比较高端的游戏本，来自于华硕 ROG 的枪神9。那它的价格呢，你们已经看到了，右侧这个14000的价格呢是国补之后的价格，它搭载的是5070 钛的显卡的版本。那么左边这个价格呢是5060显卡的版本，也来到了11000，而且是补贴之后的价格。如果你领不到国补，抢不到的话，那你就得再加2000块啊，是吧？那5070钛你就得16000才能买到了，那确实是一个不便宜的东西。当然了，它还有一个超净版，就是配置更高，那价格一样也是水涨船高了，是吧？那今天我们讲的主要还是这个5070钛14000的这个版本，相对的有一点性价比。那5060显卡、5070显卡的版本呢，我觉得就是性价比比较低。也就是说，如果你买1万多块钱的5060的话，确实是不是很划算啊？除非说你就是觉得 ROG 太帅了啊，然后我又够不着5070钛，那我就只能买一个5060的版本啊。那这种情况就没有办法了啊！但是我个人还是最推荐你们，既然买了 ROG 枪神这种高端系列的话，新模具、新产品啊，那我还是更推荐你买5070钛的比较好的显卡，也就是说14000的这个版本。我希望大家都能买到这个国补的价格啊，当然不是所有地区都能领得到啊。那我就把这个14000 5070钛的版本挂到评论区的置顶，你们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就可以了。本节目没有任何赞助，请认准正版的阳光使者。那呢，这款模具呢，它是可以压得住5070钛的这个性能散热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它这个外观的部分啊。首先呢，他说了精致的设计啊，怎么说呢？就是说这个机器其实乍一看呢，也确实蛮酷炫的。但是呢，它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可能就是经不起细细的推敲。就是说，如果你想仔细的去观赏它的话，就显得没有那么精致了。为什么呢？就像我这里写的这样啊，它只有 A 面是金属。它其他3面呢就是塑料的那种质感啊，复合材料啊，复合材料，官方说是复合材料。那只有 A 面是金属啊 ，C 面、D 面都是那种复合材质。尤其是你翻到背面的时候，你会看到，那种质感就跟 A 面是不一样的。只是说呢，它整体的这么一个造型呢，还是很有败家之眼的这样一个味道啊。那机身不算电源的话是 2.6 公斤，那在游戏本当中，尤其是5070钛这种高性能游戏本里面，它的重量是可以接受的，但是它的电源就比较大了啊。如果算上电源的话，加起来大概是 3.4 公斤。那如果你出行的话，确实有点沉啊。那如果你出门非得要背着这个电脑的话，建议你还是搭配一个 PD 的充电器啊，它是可以支持100瓦充电的啊。那么这是说到它这个大致的这么外观和这个重量啊，因为我这里没有真机，只能通过这个图给大家讲一讲啊。好，然后呢，接着往下看哈，这个电源适配器这个块头就是个小砖头嘛啊，就像一只男人的手这么大啊，它这个，但是它做的不是特别厚啊，就是比较薄一点的，只是那个占地面积比较大啊，它的面积比较大，但体积还可以啊，只不过就是加上电脑本身的话，就来到 3.4 公斤了，我觉得这是可以接受的，因为这个电脑主要还是插着电打游戏用嘛，是吧？好，接着往下看。然后呢，它这个你看啊，它地面这里也有一圈灯环。啊，就环绕式的一个灯效，就是比较酷炫嘛，我就不多说了啊，因为很多人都喜欢 ROG 这个灯光的效果，是吧？然后它单键这个 RGB 呢，也是可以调各种颜色的，在键盘这里啊。那么顺便呢，我借着这张图呢，就说一下这个键盘好了啊，它是一个全尺寸的。啊，全尺寸，但是请注意的是，它就没有很多16寸电脑右侧的数字小键盘了。它的数字小键盘在这里，看到没有？看这是有个 number 是吧？看到这个英文字了吧？你摁一下这个地方呢，它那个小数字啊，就会在这个触控板上。如果你需要点数字，像计算器啊，包括这个表格里输入数字的话，你就可以在这个触控板上打开这个功能，它那些小数字就会在这个触控板之内显示，相当于一个触控版本的一个小键盘。但是说实话，如果是从生产效率的角度啊，比如说你工作需要、学习需要的话，那它这个小键盘肯定是不如那种实体的反馈的啊，甚至说你买一个蓝牙的那种专门的数字小键盘也比这个好用啊，但是说你如果只是偶尔用一下，不经常用这个功能的话，那它这样的没有数字小键盘的呢，很多人也会喜欢这样的一个键盘布局啊，上下左右呢也都是全高的一个方向，只是把这个右侧的 Shift 给缩小一点，是吧？那我觉得整体来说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因为有的人喜欢小键盘，有的人不喜欢啊，这个是因人而异的。但是呢，华硕呢也没让这个功能缺失，对吧？就是把这个小键盘给你放到触控板这里了。那我们看到右上角还有个电源键，这个电源键呢没有集成指纹识别啊，它就不像很多办公的高端商务本那样啊，既有人脸解锁又有指纹识别。这台电脑呢就只有人脸识别的解锁啊，就是红外人脸解锁啊，就没有指纹识别解锁了，好吧？那么这是它这个键盘，包括它那个背面啊，这有个灯效啊，这么一个处理啊，就不多说了，往下看。那么摄像头这里就说一下嘛，它没有那种像刘海一样那种凸起啊，它就是一个平的方方正正的一个矩形啊，这么一个边框，就没有专门凸起来一块啊，就很多
电脑它前面不都凸起一块吗？那么这台电脑是平直的，没有任何凸起。那有的人喜欢，有的人不喜欢，这里就是提一嘴。那么这里摄像头是可以进行人脸识别解锁的啊，这里说一下。那把机器翻过来呢，我们就能看到它的背面了啊，就是它有专门 ROG 的设计，加上它这个进风孔啊，就是它这个散热的孔位啊。然后呢，主要是给大家看一下什么呢？这个机器呢，它比如说你把后盖拆开，自己升级内存啊，加硬盘的话，它是不需要拧螺丝的啊，它有一个快拆的设计啊，就在下方，看到没？下方这个红色的这个拨片这里啊，其实呢，这里就是个卡扣。我把它放大一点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卡扣你一打开，这个盖子就可以直接掀起来了，而且呢，掀开盖子的时候也没有那么多线跟底下连着，就是直接把盖子拿下来了啊，就不需要拧螺丝。安上去的时候，就是你把这个盖子安回去，只是就像你那个给有些遥控器换电池那种感觉啊，拿下来之后再给它推上去啊，这个盖子就给放回去了。就是说，一旦你需要升级内存条，你需要升级硬盘的容量的时候，换硬盘的时候，那么它这个快拆设计是纯手动啊，非常方便的，就是不需要你动手能力特别强，它就可以进行扩展和升级。那么这一点呢，也是 ROG 是非常吸引人的一个点啊。那你像很多人觉得，哎呀，我不会拧螺丝啊，我也不会拆机，我怕给拆坏了，我怕升级什么的，把电脑给鼓到坏了。那么这样的人，像买这样 ROG 的机器的话，其实就很省心的，很高兴可以用到这样的产品，对吧？那么这是因人而异的。有的人呢，就是非常有拆机的经验了，他也就无所谓了。但是有的人呢，不喜欢拧螺丝，家里也没有拆电脑的工具，那他这种快拆设计无疑是非常贴心的，是吧？那么这是它的一个优点啊。接着往下说，那么这台机器呢，屁股比较大啊，然后转轴的设计也就这样的啊，只有120度左右的这么一个开合角度，它是不能够180度展开的。那有的人可能喜欢180度展开，有的人觉得也无所谓，这个也是因人而异的。但是我得提一下，它不能180度平直的展开，它这个展开的角度呢比较小，120度左右这样啊。那么大家知道就可以了啊。接着往下看，那么然后呢，我们就来说说它一些接口啊，就在侧边的这些接口。首先呢，它的接口呢还算是比较齐全的。然后通过这张放大的图，我们是可以清晰的看到，它有3个 USB-A 口，2个 USB-C 口啊，而且呢 A 口呢没有抠抠搜搜给你 5G 速率，给到你都是10G 的 USB 3.2 的这么一个速率。那么 A 口也拥有大量传输文件的能力啊，也就是说你传输的数据啊、视频啊等等啊，就是它的速率是比较快的。那也就是说，比如说你外接显示器的时候，2个 C 口都占用了， HDMI 也占用了，那么这个时候你就只能用 USB-A 口来进行文件的传输的时候，那它能给到你的速度也是可以满足你的，就是说它没有抠抠搜搜的都给你砍到 5G 的速率，这一点还是比较好的。那毕竟也是个14000的电脑了，确实是该给你的应该是给到你的。那么接口的数量其实就不用担心了，2个 C 口呢都是雷电5的，它是可以外接非常高规格的显示器的，对吧？那么它能够外接到100瓦 PD 快充啊。那么刚才其实说了啊，就如果你出门的话，你就别带那个大电源了，是吧？你可能要带一个 PD 的充电器，支持100瓦快充的。然后呢，这2个雷电5还是可以进行独显输出的啊 ，DP 2.1 的这样的一个水平，是可以外接高分辨率、高刷新率的一个显示器的啊，所以说这一点是不需要担心的。包括这个 HDMI 2.1 呢，也是可以支持到 8K 60赫兹、4K 120赫兹的这种独显输出的啊。那么显示器呢，都是可以外接高规格的，也就是说2个 C 口加上 HDMI 都可以外接高规格的显示器。那耳机耳麦口呢就不多说了啊，单独有一个，这里有个方形的，最上面这个方形的电源接口啊，这样的话就不占用 C 口充电了啊。然后还有一个 RJ45 的网口啊，有线网口，它是一个 2.5G 的，没有抠抠搜搜给你个1000兆的，对吧？有的机器非常抠搜啊，给个1000兆网口啊，那么贵的电脑，那么这台电脑14000给到的都是一个比较高规格的一个接口方案，是吧？ 2.5G 的一个有线网口，也就是说我们看它这个接口吧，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么我觉得唯一有一个小遗憾呢，就是说它所有能充电的口都放到机身左侧了啊，所有能充电的口都在机身左侧。但如果你电源的位置刚好在你身体或者说在你电脑的右侧的话，那你就得把这个线呢绕过来，插到左侧才能充电了，对吧？那么它右侧就只有2个 USB-A 口，我觉得如果能挪一个 C 口到右边进行 PD 充电的话，也许就会更好一些。但人家就这么设计的，是吧？我觉得这是一个还不够完美的地方啊，但是整体来说，它给的接口规格还是非常高的哈。好，对得起它14000的价格。那么接着来看它的屏幕的部分啊，这个屏幕呢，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它不像它的竞争对手那样给了一块高规格的 OLED 屏，它给到你的是一个 IPS 屏，它是一个
2.5K 分辨率16:10这样一个比例啊，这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但是呢，这个电脑它可能在这个比如说纯黑的显示下，包括一些色彩的表现上，可能会比不上某些更高规格的 OLED 屏幕。但是呢，它给你这个色彩啊还原的还是非常不错的。首先，它支持一个 P3 广色域，它这块屏幕可以进行色域切换，也就是说，你有专业的影像、图像的对颜色要求比较高的专业需求的话，那么这块屏幕是可以满足你做影视做剪辑，包括做 P 图这些色彩方面的，它都是可以满足你的。也就是说，它既能打游戏娱乐，又能满足你设计工作的需求。这块屏幕素质本身不需要怀疑，而且它有一个 ACR 的这么一个抗反射，所以说它这块屏幕素质也不需要担心了。虽然不是业界顶级虽然在1万多的电脑里面它不是最好的屏幕，但是它给你实际体验的感受来说是非常不错的，是一个很优秀的一个素质那官方宣传叫什么星云屏其实很多人实测下来它就是一块京东方的面板，但是呢它给到一些比较好的规格，比如说它的亮度能给到500尼特，那么在这个 IPS 屏里面呢确实是一个很好的屏幕，刷新率240赫兹，在今年来看都是比较好的一个规格，是吧？而且什么杜比世界包括这个潘通的调色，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色彩的准确度都是给到不错的都是给到不错的。所以说基本上只要你不是非常想要 OLED 屏的人，那么这块屏幕是能够满足你的。它延迟也不是很高拖影也没有什么拖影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屏幕就行了，知道这一点就可以了好，那么接着往下看呢，它的扬声器呢，你看它这张图官方宣传的好像特别厉害一样但实际上呢，它就是2个小喇叭。它的还有比它更高配的超净版呢，是4个扬声器应该是比它更好的音效上肯定比这个更好。那么这个2个小喇叭呢，确实是在声音外放的这个效果上不能够满足大家。就是如果你对外放效果很高的话，那它可能不太适合你但是如果说你主要就是打游戏听声辨位什么的那我觉得它是可以满足这部分戴耳机人的需求的。但是如果就像我说的，你对影音娱乐你对游戏外放的效果要求很高的话，那么它这个2个小喇叭呢，也许可能会让你有点失望那么这一点我提一下它官方没有重点说扬声器的事情，就给这么一张图但是它只是告诉你插耳机的话应该是能给到你很好的音效的，但是外放的喇叭就一般了好，接着往下看。那么接下来呢，主要就是说它性能的部分首先呢，它这里有一个液晶导热它这个本身呢，风扇是一个内吹式的内吹式的这样一个散热的风扇，然后加上一个液晶导热的这样一种散热。其实它还有那个均热板它还有均热板覆盖在这些硬件上面的但是整体来说呢，它的散热规格是可以压得住5070 Ti 的这样一个性能的，而且它这个出风口呢，基本上都在屁股那里大部分的散热这个出风呢都在屁股那里，也就是说它尾部呢是没有那些接口的。我们刚才已经看到了，主要的接口都放在了左侧，然后右侧只有2个 USB-A 口，是吧？那我觉得这样的模具设计也不错，是吧？因为很多就是说，因为有这样一种说法嘛，之前我的节目中也提到过，就是说在屁股那里放大量接口的话，可能因为那个地方呢长期受高温，导致接口呢长期使用之后会变得不稳定，是有这种隐患的，是吧？那么像这样的模具其实就没有那至少我们目前所了解到的信息就是说，它压这个5070 Ti 的这个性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这个散热规格你就不需要担心了毕竟14000的机器，这方面要是做不好的话，基本上就不要混了还是做得很好的。而且这个双显3模呢，独显、混合、极显轻松切换，无需重启，是吧？就是它支持这个 Advanced Optimus 这种模式，是吧？就是不用重启切换显卡模式。你现在需要打游戏了，你就切换到独立显卡模式你现在可能需要办公，不需要那么耗电，是吧？那你就混合模式，或者说这个集成显卡模式，它默认的就是混合模式那么这一点说一下。好，那么我们看一下拆机图，因为看到它的性能了嘛，我们还要说一下其他方面的配置首先我们看到2大1小风扇，一个内吹式散热的设计，出风在屁股那里，刚才已经说了，表面会覆盖一些均热板那么这里呢，给大家看的就是它这个硬盘，这2个硬盘位规格都很高，都支持 PCIe 5.0乘以4这样的一个规格。那么也就是说，如果你对硬盘的性能要求非常高的话，你是可以自己换 PCIe 5.0硬盘的。那有的电脑呢，它2个硬盘位只给你一个 PCIe 5.0的一个硬盘位，是吧？那么这台电脑是2个硬盘位都支持到很高的 PCIe 5.0的规格，所以说这一点，如果你需要扩展你需要这个升级，你都可以随便换那么这一点就是说一下这个硬盘这2个位置它是这种斜着的它不像别的电脑都是平直的要么是横着的，要么竖着的，是吧？那么中间这个位置这里是放内存条的地方。那么这一点还是要怎么说呢？表示一下失望因为它只给了你单根 16G， 也就是说你至少还要再花300多块钱
买一根 16G 的内存条啊，16G， 然后你自己装上嘛，因为它这个快拆设计前面说了非常简单，往这里插内存条非常的容易啊，动手能力不需要很强，但是它默认只给到你一个单根的 16G， 那么也是存在这个混用的情况哈，有的人拿到的是三星的内存条，有的人是买到的是海力士的内存条，就是说虽然都是大厂的，但是不一样嘛，对不对？所以说如果你买这个机器的话，你先买电脑，你把电脑买完之后，你通过各种软件嘛，现在不都能测出来你用的是哪个品牌的，然后内存条是吧？那么你就在网上再买一根一样的啊，同样厂家的，比如说你买到的是三星内存条，你就再买一根 16G 的三星内存条，然后再给它升级上，它就变成16+16 32G 的双通道内存啊，就这么个意思。那么对游戏本比较了解的人可能是不需要我啰嗦的啊，但是我只是解释给一些不太懂的小白观众啊。那么你买这个电脑，你至少还要再多花300块钱买一根 16G 的内存条，这样的话哈，组成 32G 双通道，它才能够充分发挥独立显卡的性能啊，哪怕是核显也是一样，就是你 16G 的内存条吧，它是不能够充分发挥这台电脑的性能的，你只有变成 32G 甚至更高的 64G 啊双通道的情况下，2根内存条都插满，这样才能充分的发挥啊。那么网卡呢，它这里都被这个均热板盖住了，后面我会通过这个其他的配置都会讲到它这个网卡啊，用的是一个 BE200 WiFi 7的最新的一个规格的，就不需要多说。然后电池呢，后面也会讲到它的续航，这里就是给大家简单说一下这个硬盘和内存条的规格，给到的都是还可以的，只不过有一点点遗憾的是什么呢？它这个内存条都是5600这样的一个频率。啊，都是5600，千万别买错了啊。那么有的电脑呢，已经能够支持到6400的频率了。那么这台电脑给到的都是5600的频率，就稍微有点遗憾啊，就是说内存频率稍微低了点。那么对于显卡的发挥来说呢，肯定会稍微有一点点影响。但只不过呢，这台电脑本身性能释放比较高，后面我会讲到，也就是说能够接受吧。啊，只不过还是有点遗憾了，就是。那么这是它拆机图的这么一个情况啊。好，那么接着往下说呢。说完了拆机哈，就介绍完一些硬件规格之后呢，说一下它核心性能释放的部分呢，它究竟能够跑多高，对吧？那么首先呢，它有几种模式，像那种比较安静的模式呢就不说了，主要说呢就是你高负载，比如说你做这个 3D 渲染啦、打游戏啦，对这个性能要求比较高的时候，你通常呢都会用到它这个增强模式。那么这个模式在哪里调呢？它有一个奥创那个软件，华硕自带的，用它那个就可以调，可以调这个性能的模式，可以调这个显卡的模式啊，独立显卡模式、混合模式、集成显卡模式，都可以通过华硕自带的那个奥创软件直接调节就可以了，还是比较方便的啊。那么这里呢，增强模式呢，最高官方宣称195瓦嘛，实际上呢，就是说5070 钛要是跑满的话，是在140左右的，就是比如说137到140之间，大概这么一个功率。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 CPU， 也就是说这个 Ultra 9啊，它是 Ultra 9配上5070钛显卡这个比较高的配置的这么一套组合，这个时候 CPU 是可以跑到55瓦的，也就是说你在高性能模式的时候啊，它叫增强模式啊，就是它是可以跑到，因为我看到有人实测了55瓦 CPU 加上137瓦的显卡啊，就是实测下来大概是192，那么也符合它官方195的这样一个宣传。那么除了默认的增强模式之外呢，还有一个手动模式，手动模式能跑得更高，就是你看它官方说是220哈，但是我看很多人实测下来啊，其实就是那个215。因为你在正常使用电脑的时候呢，你不可能一直都是把后台清空的，然后网也不连，是吧？什么都后台都没有，什么软件都不运行，然后你就直接光跑分，然后跑功率啊，没有这个必要，对吧？那么很多人实测下来呢，其实就是在215瓦啊。那么这个时候呢，它主要就是把Ultra 9这个 CPU 的功率给拔高一些。那么什么叫手动模式呢？就是说你可以自己去调节，比如说你不需要 CPU 很强嘛，你比如说这个时候呢，我就希望我的独立显卡能跑满，跑得稳稳的。那我甚至可以把 CPU 降低一点，是吧？55瓦我都用不到，我用40瓦就行了啊。比如说打黑神话嘛，是吧？那我主要都把这个能量呢都给独立显卡用，也是可以的。那么有的时候你觉得，我可能需要这个 CPU 算力高一些，我把这个 Ultra 9功率给标高一些，比如说我给标到65。是吧？然后我把独立显卡给调低一点，它自己就会降低了嘛，是吧？因为你 CPU 功率高了，整机释放就这么多。如果在215瓦的限制下呢，它 GPU 可能就会掉到130或者说125这样的一个水平。你可以进行手动的去调节，包括风扇你也可以调的声音高一些啊，风扇或者转速低一些。那么它的风扇噪音，比如说在增强模式下就能维持在一个56分贝。我觉得这个声音控制的还可以，因为它的整体性能释放的也很高，5070钛功耗也是比较高的，它不像5060最高只有115瓦嘛，5070钛最高是可以到140瓦左右的。
所以说呢，如果说你买这个电脑的人，你自己不太会手动调节的话，你就直接用增强模式就已经足够了。我的意思就是这样啊。那么很多人你会调，你才会去折腾这个手动模式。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手动模式啊，如果你这个风扇和它这个 CPU 的功耗你调的不恰当的话，它的温度会变得很高，反而影响了它性能的发挥。这点我说一下，因为它的风扇呢，默认的调节呢不是那么激进的。也就是说，你可能要自己去调到一个最平衡、最适合你的模式，但是通常得高级一点的玩家就比较会调的人。如果你不大会调这个东西的话，你就用这个增强模式完全够你用。你打游戏、你剪视频、你搞作图这些东西完全不会受到任何影响，你就用这个增强模式就可以了。这是说给一些不太懂、不太会调的这些观众朋友的啊。那么会调的人肯定自己已经玩出花了，是吧？各种调节，是吧？就是在这个功耗上啊、发热上啊、风扇的声音上，你已经调到了最适合自己那个模式，对吧？那么这是它的性能释放的部分，它的噪音控制的也可以，它的散热，它这个模具呢也完全压得住。也就是说，最主要的是什么呢？这个电脑它5070 Ti 是可以跑满的，这是最重要的。我们之前呢做过一些笔记本的节目，有的看似参数不错，但是实测下来它性能都跑不满，尤其是显卡都跑不满。那么这样的电脑其实我是不推荐的。那么这台电脑是可以的啊。那么这是它性能释放的部分啊。好，那么最主要的性能说完了啊，说一下这个电池。这个呢 ROG 枪神9给了你一个280瓦的电源虽然不像有的电脑给300多给400瓦但是280瓦配合它这个性能释放呢，已经能够满足了，基本上不会从电池里偷电了。这个呢，你们已经买了枪神9的观众朋友呢，如果你们在这方面有了解具体的情况，可以在这个评论区弹幕分享分享。我认为这个280瓦电源是应该这个电脑在运行高性能的时候不会从电池里面偷的啊。那它给了一个90瓦的电池呢，容量也挺大的。那么当你不插电源的时候，比如说停电了，比如说你就是没办法临时需要外出用一下，这个时候没有电源不插电的时候，你把独立显卡关掉的情况下也能够在不插电的情况下能用4-5个小时的，也是可以的。但前提是你得用集成显卡模式，如果你用独立显卡模式的话，耗电是很快的估计也就2-3个小时就没了基本上还是这么一个速率。游戏本用独立显卡，就即便是你不用什么，你哪怕只是打开个网页或者 Office 编辑一下，只要你用的是独立显卡模式，它掉电都是很快的，这一点提醒一下。如果你不插电做一些工作，尽量调到这个集成显卡的模式。那么刚才已经说了它支持一个 Type C 100瓦的一个充电这样的话你需要一个 PD 充电头，外出携带的时候能更轻便一些，就别带它自己那个大电源像砖头一样，是吧？那么这是它的续航的情况。好，那么最后呢，它的性能续航基本上也都说完了，包括它的丰富的接口也都讲完了。我们最终讲一下它这个售后服务。首先呢 ROG 是华硕的嘛，然后它的售后服务其实是作为一线大牌里面是比较有保障的。那我们通常呢推荐电脑通常也是先从一线大牌开始优先推荐优先推荐。那么主要的零件都是给你保2年，那么唯独电池呢只给你保1年不管你买的是2年质保的还是3年质保的，是吧？它都只给你保1年的电池那这是它 ROG 的基础保修政策。它其实还有一个尊享的，是吧？ ROG 属于高端品牌嘛， ROG 尊享服务，是吧？那么屏幕无亮点服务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屏幕上那个亮点呢就是坏点，如果说你这个屏幕上有那种坏点亮斑的话，那么你就可以换因为这说明这是它的品控有问题的，它这是质量问题，是可以直接换的那么国际联保支持那么也就是说它应该是支持一定程度上的全球有线联保应该就是这样的。这个电脑在国外坏了的时候，你在国外一些主流的国家，只要它有 ROG 华硕的售后服务网点，大概率也是能给你保修的，就是免费修免费换零件那么尊享服务呢，包括还有1年的意外保，就是说确实是比较意外的情况下它能给你免费修这种意外的保障服务。而且呢保修期内可以上门取送件服务不用你自己去售后服务网点来回奔波，你只要提前在它这个华硕，它肯定也有那些公众号什么的包括它的服务那个在线的服务，提前联系好就行了，把时间都约好，基本上就可以上门来取送，而且通常应该是可以免费的就可能在一定期限内不用你花钱有这种可能性，是吧？因为我确实还没有用过 ROG 的上门取件服务因为确实是售后服务网点也不少也是都能找到售后服务网点的。那么这一点尊享服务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来用就可以了一开始呢就先在线联系一下好，然后呢最终呢这个电脑我们就讲完了首先呢它的价格这方面呢怎么说呢，在一线高端品牌里面，我觉得14000当然还行了，是吧？但是前提是你得拿得到国补。
那我们都知道 ROG 枪神它的竞争对手的品牌呢，其实性能释放也是非常强的，模具也是很好的，包括呢一定什么灯效、光效这方面也做的挺酷的，其实也不丑，是吧？但是很多人还是觉得什么呢 ？ROG 更帅一些啊，确实是败家之眼嘛，不是浪得虚名啊。只不过呢，这个枪神9呢，给你一个16G 内存，作为一个14000，没补贴呢就是16000啊。作为一个14000、16000的电脑，给你跟16G 啊，确实是有点抠搜了啊，这一点就是有点遗憾的地方。那么你们呢，就自己再买一根16G 的内存条，组成32G 双通道啊。那么我会把那个内存条呢，我去找一下啊，也挂到评论区的置顶，跟这个电脑挂到一起，到时候你们自己选就行了啊。因为它存在这个厂商混用的情况啊，三星、海力士我找到的话都给你们挂上啊。那这个 ROG 华硕的机器呢，我现在手里呢是没有真机来体验的。如果说你们已经买完了这个枪神9的观众朋友呢，你们可以在弹幕和评论区呢分享一下自己的使用感受，有哪些是群主没有讲到的地方，你们可以进行补充一下啊，大家理性交流啊，友善的讨论一下，好吧？那么如果节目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